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。盘点那些被魔改成 DJ 版的经典好歌，如今却都成了变装蹦迪的专属。这部传唱43年的《外婆的澎湖湾》就被混成了舞曲，引来众多翻跳。都知道这首歌是歌手潘安邦根据童年的经历，纪念与外婆祖孙深情而创作的，已经成为几代人的回忆。澎湖湾，澎湖湾。不过像这些能够唤起我们美好回忆的歌，如今却往往摇身一变成了舞曲，出现在网络上，就好像除了变身蹦迪还真就没法安静听歌了。梦中飘落雨色流沙。歌是在我儿时的记忆里就已经出现了的。面对青少年的 你试想一下，就从来没有听过让我们荡起双桨这首歌的一个儿童，然后他第一次听到的是该说不说，有些魔改歌曲不是我们喜欢的音乐，也不是真正的 DJ 版，可能火得一时，但原曲才是经得住沉淀的呀。让我们荡起双桨，小船儿推开波要说在去年因魔改黄梅戏受到全网寻潮的小盘盘，本以为后来他改变风格好好唱歌的方式也很不错，如今他竟又对天上掉下个林妹妹下手了。哎，别的不说，前面放的这片段就叫许多网友直言看不懂了。为什么你年龄这么小发育的却这么好？要知道这本是粤剧《红楼梦》中的著名唱段，可谓是家喻户晓，如今此个翻唱不禁让网友听得眉头一皱，更是纷纷留言，看来上次央视点名还不够深刻呀。天上掉下个林妹妹，死也斗气勇敢才行。我承认都是月亮，我承认都是月亮。而1988年由张宇演唱的经典老歌《月亮惹的祸》也改成了变装神曲，让人晒干了沉默。哎，真是！节目最后，咱还是一起来听听原曲吧。我承认都是月亮惹的祸，太阳的夜色太美太温柔。好啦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。想看更多好听好玩的音乐资讯，欢迎点赞订阅下凡音乐官方频道。我们明天见啦！